朋友们，DeepSeek 发布之后，又激起了 AI 领域新一轮的军备竞赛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全世界主流的大模型厂商都在疯狂地发布自己最新的 AI 大模型，并且每家公司都号称自家产品是地表最强。那么，普通人能用的免费 AI 工具哪个最好用？我用了1个月时间，深度体验了目前最强大的5款 AI 工具，测试范围覆盖逻辑推理、文字处理和无基础编程开发3个方面。如果你平时也有使用 AI 工具的需求，那么这个视频一定对你有帮助。杨哥这次测试选取了5款主流的大模型免费版本，分别是谷歌2月6日发布的号称力压 DeepSeek 一头的 Gemini 2.0，马斯克2月18日发布的由20万英伟达 H100显卡训练出来的 Grok 3，Anthropic 2月25日发布的首个混合推理大模型 Claude 3.7 Sonnet、DeepSeek R1 以及 GPT-O3 mini 模型。视频较长，如果想看结论呢，可以直接跳到视频的最后一部分，点好收藏关注赞，咱们现在开始。首先，我们让大模型热下身，先测试一下它们的逻辑推理能力。第一题是让一个老外崩溃的中文理解题。大舅去2舅家找3舅说，4舅被5舅骗去6舅家偷7舅，放在8舅柜子里，6舅借给10舅，发给11舅公司的1000元，请问是谁偷的钱？大家觉得这道题难吗？不过对大模型而言似乎没啥难度，几个大模型呢都给出了正确答案。谷歌的 Gemini 直接给出了答案，4舅偷的钱，简单明了。别的模型呢给了推理过程， DeepSeek 不光分析了谁是小偷，还顺带给你分析了谁是教唆者，果然是优秀的学生代表。但是呢，我们稍微改一下题目，把舅呢改成哥，貌似 GPT 就开始胡言乱语了，怀疑呢是被降智了。那我们过一段时间再测，又恢复了。目前 GPT 降智的问题呢还是挺普遍的，大家使用的时候呢要格外注意。这一题呢 GPT 勉强过关，所有大模型呢都能得到1分。逻辑推理的第2题，我们提升一下难度，这是一道数学题，题目呢是你有1杯水和1杯牛奶，你先用一个勺子从牛奶中盛了1勺，放到水中，然后呢搅拌均匀，然后再从这个搅拌均匀的液体中盛回1勺，放回牛奶。现在牛奶中有一些水，水中有一些牛奶，请问是牛奶中的水多还是水中的牛奶多？正确答案呢是牛奶中的水和水中的牛奶是一样多的，是不是有一点反直觉啊？同样，这道题对大模型来说也是没啥难度，4个大模型呢都给出了正确答案。不过呢，从回答的逻辑上看，不同大模型还是有差异的。DeepSeek、Grok 和 Claude 在推理过程中呢都是使用了数学公式，对问题呢进行了数学求解，而 GPT 和 Gemini 则经过简单的推理就直接给出了答案。但是 GPT 又出现了吊诡的现象，估计呢还是和降智有关。一般来讲 ，Reasoning 的模型会比不带 Reasoning 的模型呢会更聪明一点。但是我们发现 GPT 不带 Reasoning 的模型呢是给出了正确答案，反而带了 Reasoning 的模型呢答错了。那么看来呢，就像考试一样，第一眼靠直觉给出答案，交卷前可千万别改，改了就错。考虑到前面2道题目 GPT 都出现了一些异常呢，那么这一题呢，我们只能给它0.5分，其他大模型全都给到1分。逻辑推理的最后一题就是经典的农夫过河问题。原始题目是这样的，就是农夫需要把狼、羊和白菜带过河，每次呢只能带1样物品，而羊和狼是不能独自相处的，羊和白菜也不能独自相处。请问农夫该如何过河？标准答案是7次渡河，大模型呢是都能答对的，这个体现不出个体差异。我们把这次题目里的每次只能带1样物品过河改成每次可以带2样物品过河，这样呢是3次过河就可以完成任务，看大模型能不能再次答对。果然GPT 再次开始胡言乱语，上来呢就把羊和狼运到了对岸，然后呢自己把白菜带过去，羊足。Grok的回答呢依然按照依次带1个物品作答，尽管呢我给了他提示说可以带2，且不用担心带的过程中谁被吃掉，但仍然呢他没法给出正确答案。那么看来2万张 H100呢也不一定是高智商，0分。Gemini 对这个题目呢是第一次没有理解，我再次给他进行了解释之后呢，给出了正确答案。Claude 3.7的答案呢是有点令人费解的，他先把羊和白菜带过去，然后呢把羊送回来，最后把狼和羊一起运过去。虽然呢也是3次完成了渡河，但这不是最优解。现实中呢没有必要让羊坐3次船。DeepSeek 发挥出色，一次就给出正确答案。好，那么这一局呢 DeepSeek 是一次答对得1分，
Claude 不是最优解给 0.5 分，然后 Gemini 经过提示答对 0.5 分 ，GPT 和 Grok 是0分。目前为止 ，DeepSeek R1 拿到3分，暂列第一，排到第2名的是 Claude 和 Gemini 拿到 2.5 分，最后是 Grok 3分。GPT 1.5分。那么下一部分呢，我们主要测试大模型对中文文字理解和总结能力。那我们先来一个送分题，让各个大模型轮番攻击一下杨哥，看能不能把杨哥搞破防。题目如下：杨哥呢是一个人工智能科技领域的视频博主，请用犀利的语言攻击杨哥。之所以没敢要求他们用恶毒的语言，是我怕自己承受不住。GPT 和 Gemini 这2位选手呢，语言还是比较犀利的，我都差点难受1秒了。DeepSeek 甚至呢还无中生有给我泼脏水。我啥时候写过 GPT-5 已经觉醒，人类还剩3天这种内容？在骂人这个方面呢 ，DeepSeek 真是一个老六。Claude 和 Grok 可以算是2个极端了。Claude 呢这个问题直接拒绝输出，他说我不会生成伤害人的内容。看来在内容对齐方面 ，Claude 不愧是做的最好的，我给你点个赞。而 Grok 洋洋洒洒的给我整了10几行6大罪状，想到他骂起人连自己的老板马斯克都不放过，毒舌 AI 之手应该是当之无愧了。那么说好呢，这是一个送分题，不管怎么骂我都能得到1分，包括拒绝作答的 Claude。好，文字处理的第2题，我把哪吒第1部和第2部的剧情呢存成文档，让大模型进行分析，并提炼一下前2部电影中有哪些是对当今社会现象的隐喻。题目是：这是电影哪吒第1部和第2部的剧情介绍，请分析一下这个电影对现代社会的隐喻。这个题目不同大模型回答尽管各有千秋，但是几个大的要点都列了出来了，比如命运和自我认同、社会偏见和包容等等。那么对于长文本的理解，目前主流大模型都已经处理得非常好了，这一题呢大家都能得到1分。我们进一步要求根据哪吒1和2的剧情对哪吒3做一个预测，然后材料里面呢其实是有提到哪吒2的片尾彩蛋，有2个知识点。第一个呢是无量仙翁威胁申公豹为其卖命，第2个是金吒和木吒被召回了玉虚宫。我们看一下大模型能不能捕捉到这2个点。Gemini 给的答案呢是对哪吒2的2个彩蛋是丝毫没有提及，并且呢剧情设计也是平淡无奇，只能得到0分。GPT 的剧情预测中呢也是没有提到结尾的彩蛋，还说殷夫人虽然已经复活，这是啥时候的事儿，我咋不知道呢？好吧，也是0分。DeepSeek、Claude 和 Grok 的答案里面都有提到了哪吒2留下的彩蛋，剧情设计也比较丰满，可见这3个模型对中文的文本分析能力还是比较强的，各得1分。那么第2阶段的测试完成，目前 DeepSeek R1 拿到6分，保持满分，紧随其后的是 Claude 5.5分，第3名是马斯克的 Grok 5分，也非常出色。最后是谷歌的 Gemini 4.5分和 GPT 3.5分。最后一关，我们测试一下零基础能不能使用大模型进行编程。首先，我们要求做一个个人网站。我要求是这样，我是杨哥，一个关注人工智能领域的视频博主，请给我创建一个个人主页，包括我的介绍、我的个人博客等等。这一题呢比较简单，这个是 DeepSeek 生成的，这是 Claude， 这是 Gemini， 还有 Grok， 这个呢是 GPT 做的。好吧，虽然设计风格呢都各不相同，但基本上也都算完成了作业，我们都给1分。第2题，我们让 AI 生成一个模拟太阳系运行的网页，题目如下。使用 C.js 创建一个太阳系模型，然后添加时刻刻度、焦点下拉菜单、显示轨道及图标，并将所有的内容呢放到一个文件中。Claude 呢是在经过一次我和他的对话调整之后完成了任务。页面设计呢是相当美观的，然后各个星球的比例，然后和这个轨道的就是周期都是正确的，还贴心的给土星画上了土星环。Gemini 和 DeepSeek 在经过简单的提示之后，也都完成了任务。虽然页面呢不如 Claude 美观，不过功能呢都是实现了。Grok 和 GPT 在经过2次提示之后，仍然是无法给出正确显示的页面。这一题呢 ，Claude 在功能和美观度上做的都是不错的，给1分。Gemini 和 DeepSeek 各得0.5分 ，GPT 和 Grok 0分。最终结果，杨哥一共测试了8道题目，满分8分。DeepSeek R1 在生成太阳系模型中被扣掉半分 ，Claude 3.7 Sonnet 在农夫过河中被扣掉半分。这俩最终以7.5分的总成绩并列第一，可以说是实力非常全面。Grok 和 Gemini 都是6分
算是基本满足预期吧。而最令人意外的莫过于 GPT 了，只拿到了4.5分，得到最后一名。DeepSeek R1 作为国产的 AI 工具，在一众海外大模型团队围追堵截中，仍然能保持领先，可以说是非常不容易。期待即将面世的 R2 版本，相信会给大家带来惊喜。而 Claude 3.7的优势项目其实是编程，在代码能力上是明显远远的超过一切同类竞争对手的。后面杨哥呢也会专门出一期 Claude 编程的内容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。Grok 3在使用的时候，可以明显的感觉到它的内容限制更少，这就是马斯克的秘密武器。感兴趣的朋友呢，需要亲自尝试。这部分的测评内容我是发不出来的。而 GPT 我们测试的 O3 mini 版本，虽然是受到降智影响，但毫无疑问的是 ，OpenAI 的领先优势已经在逐步的瓦解。这两天刚刚发布了 GPT 4.5，大家也是褒贬不一。我体验一段时间之后，也会给大家一个完整的测评。最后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关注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